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十三首《送别·王维》。送别王维，下马看雁关酒，问君何所寄？君言不得意，归卧阑珊处。但期莫休问，别人无将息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，